澳洲前锋《太阳报》Herald Sun 去年刊登美国网球天后小威廉斯暴怒的讽刺漫画，遭批种族和性别歧视。澳洲媒体监督机关今天裁决，这幅引发争议的插画没有违反媒体规范。前锋《太阳报》插画家奈特 Mark Knight 用插画讽刺小威廉斯 Serena Williams 在去年9月美国网球公开赛决赛大发脾气，插画刊登后引起一致挞伐，包括畅销小说《哈利波特》系列作者 J.K. 罗琳 J.K. Rowling、华盛顿邮报 WP 还将此拿来与美国种族隔离时代相提并论。小威当时在决赛中怒摔球拍，还批评裁判是小偷与骗子，最后不敌日本好手大阪直美。奈特的原版讽刺插画把小威画得魁梧壮硕，有着厚厚的2片嘴唇，在摔坏的网球拍上跳个不停，地上还扔了奶嘴。反观大阪直美被画得小巧，女人味十足。插画中，主审对大阪直美说：“你就不能放水让他赢吗？”前锋《太阳报》之后在头版刊登另一幅插画，并写道：“欢迎来到 PC 的世界 ，Welcome to PC World。” PC 是英文 Political Correctness 政治正确的字头缩写。当时的插画除了有小威发飙，还有奈特笔下的澳洲及外国政治领袖描绘。法新社报道，澳洲新闻评议会 Australian Press Council 接获投诉说，描绘小威的图恐怕具冒犯性，呈现对女性的性别歧视，以及普遍对非裔美国人的偏见与刻板印象。评议会表示，漫画中的厚唇、宽扁鼻、圆蓬式马尾发型与威廉斯女士在赛中造型不同，而且出现类似人猿的姿势，确实引起疑虑。不过，评议会也相信前锋《太阳报》的意图，纯粹是借由画中人物上下跳动时吐掉奶嘴的画面描绘他的幼稚行为。评议会认为这幅漫画利用夸饰法和荒谬感来表达观点。评议会接受发行人的说法，指出没有将威廉斯女士画成人猿，而是吐奶嘴。这种无种族歧视的讽刺漫画对多数澳洲读者并不陌生，